锵锵三人行，哎，最近我开始研究股市了，徐老师，买了两只小股票，整天看，哎，我觉得很有意思。当然，最近这两天形势又不太好了啊，形势又不太好了。这两天的形势我还没看清楚，但是我在欧洲方向上，我看出这个新能源的这个股票啊在上升。但是相伴而来的是什么呀？整个这个汽车板块下跌，特别就是德国大众汽车尾气作弊门，你知道这事儿吗？知道。哎呦，这事儿现在厉害了，这事儿就是说是这个大众汽车那个叫文什么恩呐，那个 CEO 就引咎辞职，不光引咎辞职，现在要面临追究刑事责任。然后呢，美国可能会对他刻以高达180亿美元，180亿美元呐、怎么赔呀、这个罚款。然后就是说德国的这个德国制造，默克尔不说嘛，说德国制造的这个标签和品牌这个绝不容许受到牵连等等，反正是，而且欧洲多国，法国、英国，几乎所有的国家都在开始查大众汽车这个尾气门。听说中国都有涉及到的，就是用柴油的这个大众的汽车涉及到中国的很少，据说只有1946辆途观什么可能有这个问题。他怎么回事你知道吗？对啊，他作假嘛，就是我觉得背后你说怎么回事啊，背后有个很大的原因，因为我们看到不仅德国，不仅欧洲，最可怕日本啊，我们一直说日本在食品安全什么什么，最近几年都出了状况了嘛。那这背后的整个就是整个商业运作的方法嘛，那些企业那些基金啊分要投进你，那你每年一定要证明给我看你的业绩盈利会调高了20%多，然后当你达不到的话你就下台。在整个制度里面下面有太大的诱因啊，让你一定会不管是作假也好，各种的方法也好，这是最背后很大的一个结构性的理由嘛。我现在是信了到咱们节目来的一个德国小伙子啊，他就原来就说嘛，他说很多时候啊，你们对这个德国人的这个想象完全不是那么回事儿。说他就觉得德国人中国人都是差不多的人，比如说你们的老觉得德国人多么严谨，德国人多么理性，他说我作为德国人我可以告诉你，你很多是你自己想象的。哎，你就说你才知道这个柴油，本来说柴油还节能呢，你可以看看图片，咱导演可以放放。这个是Winter 什么 Con， 就是这个 CEO 吧。然后你看秃了啊，这本来是在欧洲啊宣传这个柴油这汽车这个节能啊什么环保啊，现在也打破了这个神话。所以说现在这个新能源板块就上升嘛。然后你看这就是这个大众汽车检测车间，它的这个核心问题在于什么呀，就是修改软件让这个就是骗这个检测的这个机器，就是说啊，哎，在路面上是一个排气量排放尾气，但是呢它能自动这个软件能识别在这个实验室里在车间里检测的时候，哎，它就把这个氮氧化物的排放减少，所以就混过这个检查嘛。你再看下边，这是我国了，这是我国的猫腻，就是尾气监测的猫腻，听说200块钱弄一个黄牛。哎，这次我还看到中国网友有这评论，叫什么，我觉得说的也挺绝，说大众汽车尾气跟中国的比起来那就算一个屁。就是说中国人根本没脸去说这个大众这个尾气门事件，说中国这个烧柴油的这个车，我听他们说了，说虽然国四标准都公布了，但是这里边的猫腻那可就太多太多，就是说跟你就甭聊德国了。还真有相似的地方。从国际的汽车市场上来讲，这次的事情是史无前例的。以前大规模的回收啊，各种牌子都有收回无数的数量，但是以前都是我尽量做好，但是没做好，就其中有个东西没做好，那我就把它回回来，就是说你不能做到最好嘛。但这次是有意欺骗，有意欺骗这个情况从来没有过，尿素嘛，其实里边它就是那个要通过美国的高标准的那个这个排污啊，
他们就我看了他的一些分析，他说这个排这个废气啊，它有两环控制，一环是在机器里面，一环是排出去的时候。那个排出去的时候呢，你要好到好的技术呢，就要用一种就是尿素，就是尿素那个喷射。那么他说他现在就搞了一个很高科技的东西，那个东西啊，它能够自动识别，就是说是在上路还是在检测。上路的时候尿素就关掉了。检测的时候它就打开了，所以检测的时候就是好的。上路的它的目的哈，它就其实造价更贵，它的好处只是因为这个尿素会用完，过了几千公里啊就要换。那么它现在这么一搞假了以后呢，这个尿素就不大容易换，这个车子的整个效率就提高，人家买了车以后用起来就维修费用就降低，当然了这个空气里边就出去了。但是这个史无前例，就这个是不是下层的人，不是失误，不是说我们设计了没设计到，这个出差错了，他是有意的制造了这么一个软件，自动识别很高很高级很高明。问题是他知道嘛，他不是说那个下台的人去弄这个软件，他知道有人弄了这个东西哈，然后他批准用，而且他隐瞒。他隐瞒事情，为什么隐瞒呢？因为据说他那个里面的业绩报告啊是多了几十个亿，然后他才能分红。然后呢，因为他讲了一句话，他讲了说，假如我们不他是这样说，他说，我想想呢，因为我看英文版的，他是说 ，OK， 那每个人都不敢说他不这样做，为什么呢？因为当你拒绝这样做的话，那些基金啊，那些 funding， 那些投资基金的钱，出于大的经济压力，这是肯定。他不进来嘛，因为所以我的意思是说，那背后那些基金整个这资本主义的运作啊，它背后它变成说，你不做，它给你很大的压力，你会作假，因为我基金不来嘛，你一定每年这样进步，但是你不能怪在后面的压力上，因为你这样做是一个犯法的。这个现在这个人已经撤掉了嘛，现在波许去了嘛，对，现在保时捷的那个保时的总裁对去了，他这个事情跟中国的柴油车的这个是有的一比，因为中国柴油车呢没有这么高科技，没有这么集权，通过一个总部来设定个软件，但是呢中国是眼看眼闭嘛，就是说本来进去要O4。对不 对进北京就要欧四，对，那我实际的情况是欧一，那怎么办呢？我就花一点钱，你就给我听。中国这是普遍的作假。我有香港朋友来跑我说，他说拿大陆的驾照，你只要到罗湖，他说要有姓名，要有地址，要有考试，要有一整套。但是接下来一句话，那你交多少钱，我们帮你全搞定。我跟你说，就是一条龙的，这已经变成了就是眼开眼闭的了。所以说，对你说的对，就中国汽车的这个作假呀，才真正是大众的，对，大众型的，是吧？它不是某一个集中机构，是人人都搞这个。而且就说你刚才讲这个尿素啊，就是按说他们讲国四标准出来了，国四标准出来，就这种柴油它排就是靠这种一种工业用的这种尿素来这个怎么说呢，减少它的污染排放。但是呢它奇怪，国四的这个出来了吧，中国生产尿素最大的这个厂家却反映啊，这种尿素啊销量不升反降。你明白吗？他在搞什么？你想，甚至有人到处就网上都有啊，把国三标准的车，我能给你达到国四，对，就是在搞这个嘛。很容易在他们改。不过我是看到这个 diesel 的车啊，我是有仇恨。我是上过一次当嘛，我有一次到欧洲去租车，租车了以后，因为中国吧，包括香港，柴油车吧，通常是工业用车。自己开你开个奔驰宝马哪里用柴油的嘛，对不对？所以中国为什么这件事情没牵连也是这个道理，因为中国的柴油车，所以你看中国的这个作假哈，都是工业用车，都是晚上进城的，所以早上雾霾多吧，对，人家都总结过。可欧洲不一样，欧洲现在一流的好车啊都是 diesel， 这是柴油车。柴油是。然后我不知道，租车的时候也没跟我说，我脑子完全没这个概念。你就加气开车，哎，你听我说，哇，开从葡萄牙开到西班牙，也一路没加油，等到回来的时候在边境吧，我就加油了。加完了以后走了没多久吧，车子不走了，还好这个停车场车子不走，我马上给他那个总部打电话，我说你们怎么回事？然后语言又不通哦，葡萄牙、西班牙我又全不通哦。最后那个人过来，加油站的人过来看了又噗嗤就笑了。
你加的是汽油、哦、这个车是柴油车，哎呀真是囧啊，这种不是后来呢，后来、那个、你还得赔人家吧，后来呢他就来一个车把这个车拖走、哦、拖走以后呢专门送一个奔驰送你回，我要赶着看欧洲杯的决赛、哦赶着看，他要在那里修就要等几个小时，我就不愿意在那里修，他就一个奔驰给你送回到那个、哎、不，这个产生的费用是你我付到最后都是我付，多付了8000块钱哦，八千什么币你说当地的八千相当于港币，就是8000港币、哎哎、他是一个清理费、哦、另外那一层的路费就这样，哎没话说了，这个就是哎，第一种我怎么根本就没想过这个柴油车这个概念，我们没有开加柴油这个习惯，对不对？对对，所以我就是一看到大众说实话，嗯，就是个第一种惹的祸。不是他租出来给你的时候，他应该他没有说，他认为 common sense 就是你们都知道，而且呢，说实在话，加油的地方啊，第一种字也写在那里，就这个字也写在那里。对对。那从此以后就会说了，碰到从此以后我每次看中国人来，不是我说他就会告诉哎。黄皮肤了，要告诉他那是 diesel， 那会提醒他。而且我觉得这个直接会改变他的这个工业发展的方向。就本来这个几大汽车品牌啊，是投了很多的资金在这个柴油，因为都在宣传柴油环保嘛。但是就说这个大众门尾气门的这个影响，它造成什么呢？就是说，其他汽车品牌的股票也受到连累啊。哎，你想这个大众的这个股票。下跌了多少？你知道吗？40%，有没有40%？30%，反正蒸发了30%，蒸发了30%。这家涉及到全球1100万辆汽车，你说，所以现在就是说，人家指出，就是说方向啊，不是柴油了，方向现在叫这个混合动力，电或者电气这方面的这个几大汽车品牌都开始在这方面呢投注注意力，就等于说这次大众这个尾气门呢，它甚至可能影响到了未来汽车的发展方向。咱们先去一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大规模的骗局啊，大众不是第一次了，他从一开始这个名字上就是个骗局，是吗？Volkswagen， 我是国民 Wagen 汽车，国民汽车这名字怎么来的呢？当年希特勒国家社会主义工人党，为了笼络民心，就跟德国人说，你看汽车在美国是奢侈品，在我们德国呢，要变成每个工人都可以拥有的汽车。指定那个设计师就是 Porsche， Ferdinand Porsche， 他就是那个设计的那个 Beatles， 就是最早的那个甲壳虫的那个车啊。但是当时呢，他就希特勒就真是以政治干预经济啊，提出一个口号叫"你每天攒，每天还是每个月就攒5块钱，怎么？哦，这个车子不超过1000块，就不超过1000马克，叫工人都买得起这个车，因此这个名字就叫国民汽车，我们把它翻成大众。"哎呦，中国为什么最先引进呢？我不知道，这我瞎猜啊。总之，大众这个名字也有点好，可能有点关系，对不对？你看，符合咱们社会主义精神，就等于人民汽车嘛。对，你把它翻出来就是人民汽车嘛。对。但是实际上呢，后来希特勒的弄了一个那款车啊，工人开到的几乎没有。很快打仗，他就转型制造虎坦克车，虎坦克车去了，对，对不对？虎坦克车去了。这 Porsche 我觉得蛮惨的，因为那时候他被希特勒哈。他两父子这被他逼着去逼着设计坦克，对啊，弄坦克。他说他儿子后来也坐牢了嘛，写回忆录说没办法，我跟我父亲太爱车了，太爱车。当时除了我们真的是什么爱国啊信仰那个集权以外，他说当时他就是那么清楚的选择啊，你要么就坐牢去，
要么就给我们弄那个战争的啊、战争的武器是吧、坦克。他说我也好，我们就想，据他说，可能他是自我辩护了。他说我们想着啊，可能有一天战争结束了，所以我们现在在设置武器的过程里面，我们也去研究未来的汽车的动力的新的来源，然后。后来熬过来了嘛，他也付出代价了嘛，他做了嘛。但是你想巧不巧，那个大众是走群众路线嘛，后来的车都是比较桑塔纳什么都比较便宜的嘛，但是就是他收购了 Porsche， 他把 Porsche 买下来，所以现在呢 Porsche 的总裁呢又去做大众的总裁，哎，这是一种历史的一种因缘哈，有意思，德国汽车的象征。而且你刚才讲他做这个坦克啊，其实。这个他输了，跟二战当中他输了跟苏联的坦克战，其实恰恰也是因为这个德国工业的精工制造，你知道吗？上次我碰见一个总装的就跟我讲，就是说二战当中德国的这个虎式坦克，你知道德国人惨在什么地方啊？他这个坦克造价太高了，他就说，比如说到最后斯大林那边，就苏联坦克一天生产多少辆，坏的没几辆没毛病的，但是无所谓，成本极低。他就比如说啊，就说这个德国的那个虎式坦克，他说到一种什么程度，出厂的时候，那个表面的那个毛刺儿。都要给你打磨光，他说你这个坦克有什么必要，对吧？就是个铁疙瘩嘛，他给你弄得跟手表一样，这家伙一辆就说人家打你一辆，人家苏联损失十辆，从成本上打你一辆就行，而且人家生产的快，生产的多，哗啦哗啦那个破浪浪当的坦克都出来了，到最后苏军的坦克在数量上远远超过了德国的这个，就像咱们现在设办企业做导弹，以后就飘忽飘忽飘。对，所以这就是二战坦克战，就是个劣币驱逐良币的过程，你知道吗？完全把你打翻。你知道中国后来前些年吧，奥迪啊，就四个圈圈的哈、那个奥运会的那个哈，成为官方用车，就很多干部，现在很多人心目当中，反正你开奥迪就是做官的嘛。为什么造成这个现象？也是跟大众有关。就是因为那时候官员要讲廉洁，又想开好车，不能开宝马，不能开奔驰，但是奥迪呢，因为它是大众的这条线的，它在中国生产国民汽车，所以呢那个时候市级领导哈都是用奥迪车，因为这个说这是我们上海生产的，所以以至于形成到今天为止，最近才被超过，奥迪才被超过。所以现在怎么就是说，越是贵族的越被叫成是国民的？你包括连王思聪都叫做国民老公呢，是吧？这有意思，国民都要的东西。对，香港有一阵子也蛮流行奥迪的，为什么呢？因为那个那阵子那个报纸登了一张照片，就是李嘉诚的儿子啊，李泽楷，就开那个车。那所以呢，在那个年龄层的那个中产呢、都那个模范的嘛，都完全很流行那一阵子，比什么宝马啦、奔驰啦都流行。现在没有了，后来那一阵子刚好是网络泡沫爆破以前哈、后来一爆破，那个他的形象就没有。哎，家辉，你也是开 Porsche 的啊？我问你一个妇女心理学的问题，我一直就不太明白。从我很年轻的时候就是。我就听人说，就说你看女孩按说最不懂汽车，但是你某种程度上呢，她又最看汽车，但是呢，我又不相信，因为以我看来，要是我的话，你比如说我坐什么汽车，要一个基本的舒适就可以了，我对这个牌子或者什么没有什么讲究，但是呢，我从我很年轻的时候到现在，一直有女孩给我这么一种印象，就是说，哎，这有时候你比方有的歌舞团，哗，这个。这到下班的时候，一下子这门口多少辆车啊，这个坐 Porsche， 那个坐什么有个本特利啊，是不是有这么牌子，什么这个那个劳斯莱斯，好家伙，好像这个女孩觉得坐上一个 Porsche 或者坐上一个什么，她就觉得特拉风，或者说觉得特自豪，或者说就会很容易，就现在这富二代就全靠开这豪车，这女孩简直跟这个富二代开着豪车飙一圈，北京城里飙一圈就能跟他上了床。我觉得车对女人有这样的性激素的作用吗？那你说车还是 Porsche？ 你说的是两个事情、就说豪车吧，拉风的这个车吧，也包括这个豪华的 Porsche 吧。没有，那当然是看哪一类的女人嘛。像我老婆从来不坐我的车的，
他说我不要坐你的车，到处被人家看着，一看进来是个大妈，他还觉得我老婆多好啊。他说老公为了你的形象，我不坐你的车。哎呦，这嫌弃啊，真是。对对对，那看哪一类嘛。可是你假如集中说为什么对 Porsche 啊？因为 Porsche 等于是跑车的入门版，一般都知道说啊，大概不错的车，坐起来也快，有快感。可是当你 Porsche 再往前更贵的法拉利、林宝坚尼什么，那是另外一类的东西。有人打过比喻，你买个法拉利什么哈，价钱高，维修各种，等于买一台飞机啊。你 Porsche 还是车，可是你买法拉利那些等于买了一台飞机。大家对于飞机还是不敢想象嘛。你不敢想象找一个男朋友他有一台私人飞机的吧，除非是赵本山。不是，就是赵本山。我比如说我假想啊，我不知道现在有的女孩她是什么心理。比如说我要是一个女孩，哎，今天出了公司门口有一个大款开着那种法拉利，就那种鬼怪奇形怪状的。我会觉得很丢人，就是怎么说呢，很尴尬的。全公司看着我上一辆这个车，不是，我会觉得很丢脸啊。问题是在什么？问题在这个地方。如果那个是你的老公，或者那个是你稳定的男朋友，你就会觉得他这个是 show off， 对你形象是负面的。但是另外一种情况，前一阵人家做过个调查，你有看过一个片子吧？就是有人，那不是 Porsche， 就是他讲的后来林宝坚尼啊，或者是这个法拉利啊这样的车，他们就在新加坡、在北京、在上海、在香港。做很多测验，就是说晚上女孩子一个人在走，他们车开到她边上跟她搭讪，就是说什么什么，就大概的是我们去吃夜宵吧，什么你怎么一个人在走啊，什么什么，60%几的成功率，真的，哎，就是说女的需要一个理由上车的。哦，这个法拉利就是个理由。你一般的情况下，你设想你开一个Toyota，一个女的在走，穿了个短裙，穿了个高跟鞋，你走到她边上，哎，朋友啊，我们一起吃夜宵，她退，对不对啊？她说要么就不理，要么就报警，要么就吐你一口。一看她一看到你是那样的车，她好多好多复杂的心理原因，她可能是哎好奇，我从来没坐过这种车。哦，这个人可能真的是大款哦。哦，我今天晚上我去夜场泡，我没什么收获，我坐一千车也好哦。总之不管什么原因，60%几的上车。那我觉得要是这个解放了的妇女就应该来这个，如果是我再一过来，哎，你这个车排气量是多少，这么样的不环保，我才不要坐你的车，我去坐那个中国的那个什么中国车排气量更大众然大众汽车大炸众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家辉有搭讪过吗？开着 Porsche 没有？因为也看过这个片子。没有，我先说，我们比方说站在女生的角度，你为了好奇坐那个车是一回事，为了因为你开这个车我嫁给你又是另外一回事。所以假如甚至上床也不会，也不一定。对啊，对，所以为了前面的理由好奇嘛，无所谓嘛， 对不对？那我刚说我那个看过后面其中一段片，就是哎。成功了，而且子东啊，我看到那个版本不一样。你刚说60%多成功啊，我看到那个版本说90%多成功啊。哎呦，那可能我记错了，可能我记错了，嗯，几乎六九嘛，翻过来，96%成功，你知道吗？然后呢，有一个男的载了一个女的，也是短裙啊，什么艳女啊，艳女。然后呢，那个男的就开到一半，跟他表白说，其实我这个车不是我的，是跟朋友借来的，我哪有资格开这种车？那个女的马上脸都绿了，马上刷下来，然后马上说，这样我有点肚子疼，你放我前面公车站台下就行，马上就下去了，马上变脸。对，她后来也是重复了放，就是说跟几个女生这样讲，每一个女生变脸率是100%，你知道吗？对，马上说，哎，因为也对，哎，坦白讲，你有一个车的 show off 是一回事，已经不好了。第二个，哎，不是你的车，你去借来 show off， 你更差。而且你告诉他我这是借来的呢，对，明摆着这个就是一个别耍我，对，耍。但是我也，但是我也有一点怀疑。要按家辉刚才说的，你说这个半夜三更
大街上打扮的很浓艳的这个女的，他们都是干什么的？你这跟他们搭讪，要不说90%都会上车呢。倒也不，我也想过这个问题。我看这个片的时候也有想过，第一，我想过他是不是一个演戏，就是汽车广告。嗯。但是后来看不像，他是有点真人秀，就上来的这些人显然是不知道。但是呢，我也怀疑他这个可信率，因为晚上女的一个人在走，多数至少你不能说他们职业不好，但至少是去泡吧的。去玩的一种玩的心态，是一种这种心态，所以这种心态上这种车的几率会高一点，对吧？就郭美美一档的啦，就是这样。对，我觉得从某种程度上，我可能是就是太守旧了，还是说太保守啊，跟不上了。就是，哎，为什么我老觉得，如果我去泡妞啊，哎，我要开着个那个林宝坚尼法拉利啊，我会为这件事情向他道歉。不是，我就是。你知道吗？就我会觉得我在他眼里是个什么东西啊？对，我很同意你的说法，你应该向他道歉，但是前提是你先要有这个车才能向他道歉。我不能骑这个自行车，他有了钱，你开大众去就不必道歉。没错啊，我以前写了一篇文章谈开车的经验，我说。他们说开这个车为了泡妞太侮辱我，甚至不辱啊！我还需要这个车吗？不需要。哎呀，你算了吧，还是。接着为您播出《健康新概念》。我经常想把那美女一脚把她踢下去，你开起来也很孤独嘛，很快乐。那叫我说，哎，不好意思，这是今天。